本期节目给大家分享到是猛兽侠系列 BB17GW 大白鲨。大白鲨是正编号 BB17 沙奇拉的换色重图，也因此包装内容物和 BB17 完全一样。而既然模具相同，说明书使用的也是同一份。不过重图版的角色卡每次都是独有，也有一定价值。主体方面虽然是换色重图品，但颜色方面比 BB17 更加抢眼。另外，大白鲨这个名字本身就耳熟能详，甚至令人觉得鲨鱼模具本身就应该是白色。前鳍尖端的透明蓝色点缀得很好看，背鳍上还多了 BBCG 的字样，熟悉猛兽侠的朋友可以猜猜含义。乌贼枪配件也只是颜色有变化，搭配玩法和之前相同。而结构方面，既然和沙奇拉完全相同，这里就不再重复录制。而变成 box 之后，也比原色看起来更醒目。这个模具详细的变形流程在原色版已经录制，这里就不再重复。但为了表示诚意，给大家录一版无解说的逆变流程。最后，猛兽侠系列是原创玩具，并不存在绝对的原色，按照个人喜好选择即可。那么，都看到这里了，不想点赞加个关注吗？更多内容持续更新哦。